哎呀，你可算到了，人差不多都到齐了。哎，我不是给你凑数吗？今天这身打扮就非常好嘛。来，我来帮你弄弄头发。头发你也不一样啊，还变风格了，变变淑女了。我说你这才刚分手几天，不过这次如果再找的话，要擦亮眼睛啊，不能再找那种渣男。你能不能不要提那些烦心事儿？我就是让自己忙起来，忘记那些糟心事儿。哼 <laughs>，我今天可是主持人呢。 世间今天这种高端交友会，我给你物色物色好男人，既能挣钱，还能把单身问题解决了，一箭双雕。我说赚钱最重要，不过像这种局啊，你要多来，就当散散心了。如果不开心的话，咱过两天出去玩去。我强得很。就这个张总啊，想到一个什么成语？人不可貌相。人不可全都是条件。你记得自己进去之后，天老是那种，谁想话？你真是带着话。老总。 老总，哎呀，上次真的麻烦您了，因为我的个人私事耽误了您那么长时间。没关系，应该的。不不不，捉奸的时候要不是有您在，啊、我和恩恩肯定对付不了那个渣男。为了表达我的感谢，我给您准备了礼物，到时候让恩恩给您送去。恩，不用麻烦了。你提到恩恩，刚刚我看她进去了。对，要不您和您的两位朋友也参与一下。 这样，你可以直接进去找他啊！不必了，美女你好，我叫张开，小姐贵姓？董<懂>，董小姐好，不知道你懂不懂收藏啊？你看，这是我朋友特意从阿拉善带过来的糖心玛瑙，嗯、这种啊是最珍贵的地表料，平时、啊、最忌讳沾水。厉害厉害，你也喜欢看电影啊？我平时比较喜欢漫威。嗯、先生你好，先生。嗯。 我叫林娜，请问怎么称呼您啊？我姓楼。嗯、楼先生，楼先生，哎，啊，你好帅啊！不知道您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打工的而已。大妹子，你要是想买串，待会儿，咱俩加个微信啊。好，好的，哥哥。我、嗯 渣男。嗯。佛说，前世的五百次回眸，换了今生的一次相遇。我的存在，就是为了与你相遇。我的电话幺八幺幺零幺幺九零幺七，Call me，Call me，接 call 着 Call me 啊。我走了。嗯。我走了。走吧。我真的走了。嗯。你怎么在这儿？ 我来这儿当托，给艾米撑场子。哦，小老总，你来相亲的呀？相什么亲、啊、我也刚好路过，被你朋友拉进来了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那我去跟他说。没关系啊，平时都是你帮我们，我作为甲方偶尔帮,帮一次乙方也没什么。哼，我信你个鬼呀、啊！那真是辛苦小老总了。那咱们。 就聊十分钟，完成指标就行。好。嗯。这我第一次知道，相亲这行还要穿么头儿的事。别让别人听到了，不好。有请二十七号男嘉宾。好了好了好了。来，邀请你心动的女嘉宾一起上台吧。 曹雅，曹雅，我可以吗？快快，选我吧，选我，选我，我可以吗？哇，好有人气呀、啊！嗯，就他吧。恭喜这位女嘉宾，来，女嘉宾一起上台。缘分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妙不可言。有请这位女嘉宾一起跟男嘉宾上台制作具有意义的手模，来这边请。愿意吗？ 愿意，愿意。大家掌声欢迎两位一起牵手制作手模。拜托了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那祝二位在爱情的道路上合作愉快。好。好好好